牛儿，你慢点儿，妈妈还跟不上呢。
我的孩子，你来了。欢迎你，牛来。他怎么不站起来？这么长时间了，该站起来了。我们牛二生下来可是站着的，而且还跑得很快。他也太弱了。你们先走吧，我们会尽快的。加油啊！你一定可以的。来，试试看，看看能不能站起来。睁开眼睛，别睡觉。快点睁开，别睡了。我们不一样，是吗？是不一样，但其实也一样。那我也能像你那样从树上下来吗？那恐怕不行，那是飞。但是你会在地上跑起来的，这个我不行。所以有的时候我们可能都需要一个合作。哦，是吗？
高飞的云雀，你好像不是在觅食。我受伤了，不能高飞了。暂时的，别灰心，离开这儿没问题吧？不然会有危险的。我试过了，没用的。我快要放弃了。愿意到我背上来吗？我带你离开。上来吧，来吧。谢谢牛妈妈。多美妙的嗓音啊！叫你云丁吧。牛来，别落下。快跟上，小牛来。云丁，翅膀长硬实了吗？但高飞还有点困难。一定能高飞的。别担心，云丁，再调养调养就能高飞了。翅膀硬了，自然要高飞的。别说，这个味道真不错。是野猪，一个不错的向导，让我暗中发现了这个美味。他果然是一个专家。只要你愿意，可以留下来。你是自由的小鸟。哎，牛来呢？小神不会动啊！喂，别跑，去哪里？怎么回事？牛来没有跟牛二在一起呀、别慌，一会儿就会回来的。不行，我再去找一找。牛来！
妈妈，牛来！别再乱跑了，你还小，需要妈妈照顾，不然会有危险的。小绳头它咬我，是草蛇，不是绳头，一定是你先招惹它的。没事儿，别太在意就不疼了。草绳，草绳。那是一段树枝。我总看不清状况，牛二都不跟我玩了，看来我不是一个好伙伴儿。瞎说，你不但是一个好伙伴，将来还会做大事情，只是你现在眼界还不够开阔。哦，我饿了，妈妈。不是刚吃过吗？公牛要成为斗士，可不能总想着吃。跑不快的肥牛是要成为盘中餐的。哼！爸爸说的有道理，走，跟妈妈锻炼去。吃饱了再去不好吗？水盈盈，喝了不生病。草青青，好吃不想停。这个地方我没到过。你没到过的地方那可多了。我多想去看看。别急，等你渐渐长大，你去的地方就会越来越多。日光照身影，日光，风吹白云行。一双蝴蝶飞过小溪，也不停。蝴蝶要去哪里啊？走，我们跟过去看看，也许过了小溪就知道它们的去向了。咦？试着跳过来，勇敢点儿。别急，我还是长大一点再跳吧。长大是将来的事。将来有多远？今天就是昨天的将来。可我并没觉得今天比昨天长大呀。长大是细微的积累，短时间内不易察觉。如果你今天跳过小溪，明天趟过大河，明天的明天，你就敢闯激流险滩，那时你就真的长大了。好吧，妈妈，那就后天。我先跳过这条小溪，再去找大河，还有那个什么滩。对啊。牛来，快点看身后！啊，小针头！
牛奶。这又怎么了？跳小河撞树上了。那哭的不应该是树吗？对了，他妈去哪儿了？去给牛奶找草药了。等他回来了，通知他开会，商量迁徙的事儿。这儿已经不安全了。知道了。哎，牛奶呢？干嘛要迁徙？有什么不安全？小绳头危险吗？那把它当成小溪流跳过去好了。还有绿草场啊，暖阳光啊，小溪流啊，不是小绳头那个小溪流哦。反正这儿挺好，我喜欢这儿。诶，小人头，我别怕它，它是一条小溪流。小针头，你变异了吗？什么绳头？什么变异？我是爆了。那我就没什么可怕的了，只要你不是绳头。好啦，你没事吧？按照妈妈的理论，道士比你说的神头厉害多了。你都成这个样子了，还说自己厉害？我已经好几天没吃东西了，都快饿死了。你妈妈呢？妈妈去觅食的时候，掉进了一个大深坑。
牛奶！这孩子总是乱跑。牛奶！我去找神头，想救妈妈。可回去的时候，他却不在那儿了。牛奶！离开那儿！快点离开那儿！有救了，宝拉，你有救了，你能活着，你可以喝牛奶。哎，你干嘛呀，妈妈？等等，等一下，妈妈，救救宝拉，妈妈，妈妈，等等，妈妈。救救宝拉吧！妈妈，你知道刚才自己有多危险吗？宝拉快饿死了。他妈妈会找到他的，可到时候谁能救你？可他妈妈掉进一个大深坑不见了，这不关我们的事。可他还小，他需要妈妈，不然会死的。唉，好吧。不过有2个条件：第一，他不能离灵巡太近；第二，断奶前你必须离开他。我的专属，很香吧？少点妈妈的味道。哎，还有吗？满足你的胃，它会治愈悲伤的。这也是你的专属吗？是爸爸专属，重口味儿啊，哈哈！开心了吧？我困了，睡吧，来个猪的生活。猪，我又兴奋了。安静，大家安静。近日，牛群附近有豹出没。那只是一只幼豹。别插嘴！不光是豹，还有别的猛兽。没错，这里虽然秋黄未到，但是安全第一。大家收拾收拾，准备迁徙。为了安全起见，这几天晚上必须有人放哨。有报名的吗？我报名。有胆子，可你还太小。那我陪着他吧。那行。安全防范，他有胆，大家一定要重视。难道你没有吗？我再三强调，我也要报个名儿。我不用妈妈陪。青草一丢，清汤一口，
我还是豹吗？讲究点吧，要不饿成狗。为什么一定要是狗呢？你没兴奋？哦对，要像吃饱的猪。好吧，你先来点爸爸的专属。然后呢，我再去牛二那看看。不借不借，就是不借。明天你吃我妈妈的奶，我现在找不到她。可我今天还没吃饱呢，不借。我还是再去找找我妈妈吧。坏了，不是有哨兵吗？吃饱了，打个小盹儿。还看什么？快去报信儿啊！不行，报信怕是来不及了，得想办法引开他们。装什么蒜？你们一伙的谁看不出来？
还有那只幼豹，它也试图袭击牛群。我担心的事情还是发生了，幸好后果不是很严重。不是这样的，他一定是想要保护牛群才那样的。住口！你知道都发生了什么？可是，别再说了，牛来。好了好了，听话。马上就要迁徙了，是时候去做你该做的事情。别忘了我对你说过的话。参与袭击了吧？怎么会？这是他们的态度。可妈妈不应该这么想。我想阻止这场袭击，你知道吗？只不过我发现他们的时候有些晚了，我只好追了过去。我只是想帮助你们。牛来！我妈妈来了。牛来！先坐下。为什么坐下？我去跟他说明情况。别大声，先别让他找到你。我有话要跟你说。听说你们马上就要迁徙了，是去很远的地方吗？应该是吧。爸爸说要找个更安全的地方，走出这片绿地，要经过一段荒漠地带，估计会很远。那我们是不是不能再见面了？我本想让你跟着牛群，可妈妈是不会同意的。没关系，就算分开，我们也是朋友，不是吗？你当真这么想得开吗，宝拉？不会太久。什么？没什么。分开难免有些伤感，还有舍不得，宝拉，你要多保重啊。你也是。我们来个小仪式吧。牛来！一个不同寻常的告别。是什么？顶个脑门吧。我的强项哎，这样不好吧？只为友情，不论输赢。再说你还没长出犄角呢，我不怕。我也不会对你使牛劲。好，来吧。我喜欢顶脑门，你是怎么知道的？
跟上，别落下了。我们是不是不能再见面了？就算分开，我们还是朋友。顶个脑门吗？牛兰又晕过去了。牛来，醒醒！打起精神，就快到绿地了，快站起来！你没事吧？没事，能坚持。放心吧。你已经喂了好几次奶了，要不要休息一下？不可以，不能再次逗留，会有危险的。快走，别停下。妈妈，
你没事吧？妈妈没事。别担心，宝贝儿，妈妈的力气比你大多了。迁徙就像趟大河，来来回回无数次，最后，爸爸总能带领大家到达对岸。总是要经历第一次的。出现绿地了，牛妈妈。太好了，终于可以好好休息一下了。必须好好休息一下。牛来，快坐下。
的时间休息。醒醒！牛群被袭击了，别待在这儿了，快点逃吧！快走！停啊，牛妈妈！实在是跑不动了，之前的体力消耗太大了，又没吃东西，实在是没力气了。怎么了，妈妈？
久，我拖住他们，你们快走！快走！妈妈，宝拉有危险，我们得去帮他。他自己会脱身的，你去了只会添麻烦，帮不了他的。快走，远离这个地方。怎么趴下了？就歇一小会儿。就一小会儿。你说过荒漠不是很大。差不多了，牛奶，得赶紧走了。我太弱了，我走不动了。站起来，牛奶。身体虽弱，心要坚强，不然真要永远躺在荒漠里了。快点儿，真的不能再待在这儿了，牛奶会有危险的。嘿，牛妈妈，牛奶在这儿呢。宝拉，你们等着，我给你们摘果子。吃完了就有力气啦。
给。哎，牛妈妈，你也快吃吧。好，谢谢你，宝拉。你不吃吗？没路了。怎么会没路了呢？刚才我们经过一条岔路，也许它能通到悬崖下面。看来我们只能碰碰运气了。牛来，走，我们赶紧绕下去。牛妈妈，牛妈妈，这儿不能待了，你们赶紧离开这里。附近有更多的猛兽已经把牛群给冲散了，正往这边来呢，快跑啊！快点儿啊！牛来，能帮妈妈个忙吗？没问题。你和鲍拉先走，那你呢？我来引开他们。啊不，那样太危险。我们不要分开，妈妈。我们一起走。那就谁都走不了了。听话，牛来，我有办法甩掉他们。可我不能。快走！走啊！妈妈不会有事的，咱们的目的地就快到了，我会找你们会合的。快走！听妈妈的话吧。牛妈妈说的对，走吧。那一定要会合啊！一定啊！
别忘了，妈妈。一定要汇合。他还小，他需要妈妈。好了，妈妈，那就后天。没事吧？我先跳过这条小溪。明天要去哪里了？去报了。一定要汇合，别忘了，妈妈。孩子，妈妈要食言了，不能与你会合了。以后，如果你想妈妈了，就到这棵树下来吧，这儿会有妈妈的影子，也许它能唤起你的回忆和斗志。孩子，平安的长大吧。牛来，后面有狼在蹲着，宝拉不知道什么时候跟他们对上了。这个女娃怎么不报信儿？我去看看。还等什么呢？哎！牛来，对，打跑他们！好嘞。这是什么声音？是地震吗？好像有大树倒了。哎，他们怎么跑的？是被我的鸡叫吓跑的？好像不是，应该是那个声音把他们吓跑的。牛来，牛来，快点离开这里！真的太可怕了！发生了什么？慌慌张张的。不知哪来的怪物攻击了他能看到的所有动物，还抓走了许多，太恐怖了！快带牛群远离这里吧，牛来！牛来，
你们先走，我来断后，我来引开他。还愣着干什么？快走啊！吓傻了？不是的，是你的话让我想起了妈妈，她没有跟我会合。相信我，我还会在你身后出现的。快点吧，别再耽误时间了。没错，不能再耽误了。我这就去对付他们，就像对付狼群一样。多保重吧。这里是我跟妈妈走过的路。绕过这个悬崖，牛来，我们就能与牛群汇合了。你要去哪儿？这下面应该有个厚厚的大草床。你说什么？你要干嘛？明天的明天，就是现在。激流险滩，这边绕下去。你到底想要干什么？我不想让他找到牛群。你打不赢他的，牛群在等你汇合呢。知道吗，牛来？我们这次的合作就要告一段落了。为什么？你要远走高飞了吗？当然，还会有下一次的。那这次合作的结果，你觉得它是成功的吗？我觉得除了合作，我们好像更需要一个。牛来，醒醒，快醒醒啊！什么？什么？我们更需要一个什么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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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醒醒，牛来！好亮的嗓儿呀！做什么梦啊？睡了这么久，不能再睡了。
不错。空气有风有香，草原是脸很好，追风处非常好。看着草色披了霞裳，当夕阳落下的时候，俺的心还慌张，破碎的记忆不断浮现，感到失去会忧伤啊。有一个飞沙的秋天，大浪在风中翻卷，看什么呢？追呀追，直到林湾的野草飞散的越来越不见。无风抛开了温柔，就这样带走所有。还慢点儿，你慢点儿。还会不会有往日的追逐？还有没有绿叶苍苍的夏春秋？留下吧能生根的土，让种子埋在里头。来一场冰雪澄清旷野，慢慢融化抚慰荒什么时候雨微风柔？什么时候梦崖破土再度春秋？千里万里草浪涌动不休，涌动不休，涌动不休。雨后清风又香。这是你的爸爸。这是你的儿子牛来，他可是自己找到这儿来的。
哈哈哈哈哈！